在 Knowledge 身为本土 NAS 最大的厂商，那我们今天很荣幸邀请到郑达群来帮我们看一下Synology 在面对新的漏洞、新的 CVE 的时候是怎么去面对以及面对的。那请我们掌声欢迎郑达群。喂喂喂啊 ，Hello， 大家好，我是 DDAA。那我今天要讲的主题，喂 ，NAS 与 CVE 之间的距离。首先，我的 ID DDAA， 然后网络上我也会用零叉 DDAA， 因为 DDAA 常常被注册走，所以有时候就换个 ID 这样。那我本身是 HeatCon CTF 战队的成员之一，那已经参加五次 DevCon CTF， 然后跟我的好队友们获得还不错的成绩。那我现在任职于 Synology， 然后是在里面担任安全分析师。那我在那边的工作主要有三项，就是参与制定 Product Security in Incident Response Program 的制定。然后还有我们有自己 own 自己的 bounty program， 所以有时候研究者来回报我们产品的漏洞，我就要负责回应。那最后我会稽核我们自己内部是不是有写出一些安全性问题，或者是在架设网站的一些问题这样子。那我在业余之外兴趣就是研究软体的漏洞，会去挖掘零 day， 然后分析已知的漏洞，还有开发那个 one day 的 exploit。好，那什么是 NAS？ NAS 外观其实就是这样子，它是一个黑色的盒子，那它可以插很多硬碟上去，然后再接上无线，它就变成一个 IoT 的装置。那它早期的名称就是网络附加储存装置，因为架站的时候通常会想把伺服器跟存资料的 data server 也分开，避免一坏掉的时候资料就都不见了。那现今的话，因为 NAS 它储存方便，所以我们 NAS 的供应商就会在利用这个特性来介绍一些网络服务。那甚至我们在2017年的发表会上把 NAS 重新定义为 Networking Application Storage， 就代表说 application 对现在 NAS 服务的重要性。但这样子的同时，因为 NAS 大量使用 open source 来架设服务，所以代表外面如果有 CE 揭露的时候，我们就一样会受到影响。那这张图贴了一些 logo， 是我们自己在 watch CVE 的时候常常去处理的一些软体。那今天我其中会讲会挑其中的 TFTP， 然后 NetTalk、Zamba 还有 BDRWiki、PHP、Mailer 这五个套件来分析它的 CVE 还有利用方式。那在讲 case study 之前，有一些名词解释要先让大家知道。那首先 CVE 的话，它其实就是软体的漏洞编号，一个唯一的 ID。 那我们在讨论软体漏洞的时候，通常他们就用 CVE 来指定哪个漏洞，大家才比较不会有混淆的情况。然后 CWE 的话，它是归纳漏洞它发生的原因，然后提供一个分类标准。最后一个名词是 CVSS， 那它的目的是让软体去评估它受影响的程度。那它又分成五个阶级，首先零分就是那种完全不受影响，然后 0.1 到 3.9 是 低 level， 然后 4.0 到 6.9 是中等 level， 7.0 到 9.0 是 high level， 9.0 到 10.0 是 critical。 那以我们 Synology 的 policy 来说，通常到 medium 以上的漏洞我们都是一定要把它修掉的，然后只是差别在于是等下一个时段更新的时候 修，还是我们要马上提前出一版新的 版本让大家安装。然后特别要注意的是，有个组织叫做 NVD， 国家漏洞资料库，它会帮外面的漏洞进行评分，但是他们评的分数是比较客观的，就是 general 大众的分数，但是对应到组织的话，就是不一定那个组织就是会受这个分数的影响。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个HackerOne Bounty 回报的页面。那首先它就是要大家回报者去自己去评估说你这个漏洞的 root cause 是什么，所以这里他就用 CWE 让大家选漏洞的类型，然后接下来他要回报者去评估这个漏洞的严重程度，就 severity 的部分。那他除了 CVSS score 以外，他也可以简单的让他从低到 critical 这五个 level 去选择，但是通常来说，如果把 CVSS 评好然后再一起回报的话，那个负责处理帮体人会比较开心，然后也比较容易接受你这个 case， 然后就会发比较多的钱。CVS V3 的话有几个栏位的部分，我来稍微解释一下。那第一个部分是Attack Vector 的部分，那简称是 AV， 它分成四个选项，一个 Networking 就是很直观，就是网络上能碰到就可以利用漏洞。那第二个是 Adjacent， 就是临近网络的意思。那典型的例子就是有些蓝牙漏洞它需要靠的设备很近它才有办法进行利用。
第三个 local 部分表示它已经可以在你的电脑或者是你的机器上去执行一些代码之后才可以去进行的攻击。那一般来说提权类型的攻击就会是属于 local 的 level。 那最后一个很少见的 physical 是你一定要对实体机器进行接触才可以进行利用。举例来说是有些Linux kernel 的漏洞发生在 driver， 那它可能就要插一个 USB 让它去 driver 触发一些行为之后才可以进一步的利用。那第二个栏位它是 attack complexity， 就 AC 的部分。这个栏位的意思是指攻击者是不是能先对环境有一些掌控才可以进行利用。那大部分的 case 就是漏，就是完全像是 SQL injection 或者 buffer overflow 这些漏洞，基本上就是你发 payload 过去，然后 server 接收到进行处理就可以进行攻击。但是到 high level 的话就表示攻击者要想办法取得一些环境的控制权。典型的例子就是 man in the middle 中间人攻击，就是他要先在两台受害主机之间把它去拦截中间连线才可以去篡改 payload 进行攻击。那这种情况的话 AC 才会品成 high。 然后再下一个栏位是 privilege required， 就是在这个漏洞需不需要一些登入权限才可以进行攻击。那这是完全不需要登入。那漏的话是你可能需要用 normal user 身份登入之后才可以触发漏洞。那 high 的话就是你可能要取得这个机器的 admin 账号你才有办法去进行一些漏洞。然后比方说有很多网通设备像是 D-Link 之类的，他们在后台都有一些 command line injection 的问题，那但是要进入他们后台你就已经要先登入他们的后台，就是用 admin 的账号才可以进行登入，那这样子 PR 就会品成 high。 第四个栏位的话是 user interaction， 就是使用者互动的部分。那典型的例子的话就是像 XSS 在我们把代码放到那个 server 上之后，我们还要等使用者去开启这个页面它才会真正被触发漏洞。那这种情况的话 UI 才会品成 R。 那接下来在四个栏位是 Scope。 Scope 的话也是拿 XSS 当例子，它指的是漏洞发生的原因跟它受影响的是不是在同一个范围。那 XSS 它漏洞其实是 server 的 code 没写好，所以导致有机会被利用，但是受影响的人却是 client， 就是使用者去 browser 去浏览某个网站的时候才会被 XSS 攻击的影响。也就是说它的漏洞跟它受影响人不是在同一个层级的时候 scope 才会品成 change。 那最后三个栏位就是资安的三原则，就是机密性、完整性还有可用性这三点。然后机密性和完整性其实就可以对应到机器的读写权限，然后它的分类就是 non、low 还有 high， 也就是相当于说你能以怎样的权限去读取或者是写入的档案。那 high 的话基本上通常都是要取得 root 权限之后才可以去篡改一些比较重要的档案。那可用性的部分的话典型的例子就是 DOS， 那如果会对你的 service 造成影响让其他人连不上的话，那我们就会变成 low 的属性。但是如果你的 DOS 类型是属于 resource host， 就是类似 fork bomb 这种攻击的话会把整台机器打挂，那就会变成 high。 好，那最后下面就是 CVSS 的表示方式，它是一个 metric， 最前面是版号，然后后面就是它的八个栏位的属性。然后刚刚有提到 NVD 频的分数跟实际影响分数不一定一样，就我们拿 Meltdown 来当例子，那 NVD 频的分数是 5.6， Synology 这里就 5.3， 那它们差别其实只有在 Privilege PR 这个栏位。那因为 Synology 要在执行权限执行 code 的时候，其实它一定是要以 admin 的身份登入，它才有办法 SSH 到机器上去执行任意代码，不然一般 user 的话它只能从网页去操作一些行为。那因为这个决定性的差异会跟外面导致有不一样的评分的分数。好，讲完了先辈知识，接下来我们来讲 case study 的部分。那第一个介绍的是 MediaWiki， 然后在这边先说明以后面的 case 假如没有特别说明的话都是以 Synology 的 NAS 当成是目标进行攻击。那 MediaWiki 的话它是编号 CVE 编号是 2017-0372， 那它发生的问题是在它的一个 extension 叫做 Syntax Highlight 的部分，它在 1.2.1 版之后是内建的套件，但它预设不会启用，如果要使用这个套件的话还要去安装一些 dependency 的
的 library 起来才有办法使用。那这个漏洞它有两种利用方式，就是可以做到 RCE 或 XSS。 那我接下来后面是以 RCE 为例进行说明。那它这个漏洞发生原因其实是 CWE88号，就是 argument injection， 就是它跟 command injection 类似，但是它没有办法控制整个 command， 它只能根据特定的 command 去下的参数进行控制。那说明 CVSV 三评分原因的话，我们 PR 这一项评分是 none。 那原因是 MediaVK 在一安装来的时候，它预设访客就有编辑的权限，那这个漏洞只要有编辑的权限就可以触发了。然后 CIA 的部分我们评的是 low， 因为在 Synology 的环境下 MediaWiki 是有进行降权的，我们只能用HTTP 的身份去执行它，所以就算进行 RCE 之后它能做的事情其实是有限的。然后这张图是 MediaWiki 的样子，下面是它的编辑框，然后上面就是它去用 Syntax Highlight 呈现出来的样子。我们可以看到它把这一段程式码，它从黑白的文字变成比较好看的就是代码的样子。那这是 POC 的部分，我们大致可以看出来，它在 Syntax Highlight 的这个标签里面的 star 这个属性之后，它插了一段 XSS 代码或者是PHP 的代码进去。那接下来会详细说明说它的 POC 是什么意思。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它会写出这个 argument injection 的问题。那首先它是把 star， 就是我们刚刚看到那个attribute 的后面塞的值，它会把它完整的放到 line no star 这个 option 里面。然后接下来它进行一些 key value passing 之后，会把它放到 option pair 这个 array 里面。那最后它会把整个完整的字串用逗号给接起来，然后丢到减 O 这个参数里面。那看完 code 之后，应该还是没有办法直觉去想联想到是怎么利用的，所以要先说明一下 syntax highlight 到底是怎么样达到这个功能的。那首先，我们第一层的话，这个橘色字标起来的部分，它是指 wiki 的 syntax 语法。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在网页上输入完按储存。要去检视的时候，它就会借由后端的 PHP library 一个叫 Symfony Process Builder 的套件，去把我们输入的 wiki 语法转串一个 shell 的 command， 然后丢给 pygments 这个 shell command 去执行。那它执行完之后会吐出一段 HTML 的 output 回来，然后 PHP 接收到之后就把它 echo 到网页上面，变成我们看到的页面。那刚刚 POC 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上面是我们 wiki 的语法，然后颜色就分别对应到它转成 shell command 之后要执行的东西。那首先我们看到浅蓝色这个 lang 等于 java， 那它在下面的话就会变成小写 l 参数，然后后面接 java， 然后接着就是重头戏，从 star 开始，它就开始把东西用逗号给分隔之后，完整的丢进去那个减大 O 的参数里面。然后这个功能原本预期它只能接受一个数字给 star， 但是因为我们这里传了一个字串进去，但是它也完整的接收过去，所以变成说我们可以对减大 O 这个参数进行任意的值。然后这边利用方式是透过它 pygmen 这里有一个 CSS file 的参数属性跟 class prefix 这两个指令去结合起来，变成说它会把最后面写的 PHP， 我们插入的 PHP code， 它会写到那个 CSS 的 file 里面。然后 CSS file 它原本只是一段，要是一个正常的 CSS file， 但是它已经被我们插入 PHP 的代码。假如它被在前端被 PHP render 出来，就变成达到 remote code execution 的效果。那这张图就是它最后呈现结果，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最上面这个有点看不清楚的黑字，它其实就是 CSS 的代码。然后下面就是因为我插了一个 PHP info 这个 code 进去，所以它就会呈现 PHP info 执行的结果回来。然后这边是 TIS 的利用方式，然后这是我那时候两年前在研究这个漏洞的时候，把台湾的 wiki 网站都扫了一次，然后就发觉我们的
好朋友 QNAP 其实也是受影响的，然后当时就透过 Hikon Zero Day 去回报这个问题，现在已经修复，然后细节也公开了，大家有兴趣可以看看当时的回报。好，然后以攻击者的角度看完这个 case 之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要怎么修复这个 bug。 其实修复的方式就是刚刚有提到，因为这个漏洞发生原因，它是把 star 这个变数完整的丢进去 option line no star 这个里面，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只要对它进行 input 的检查，就可以避免这个问题。然后 commit 的修法就是去检查它是不是穿入的是不是一个digit， 就是是不是数字，如果是数字的话才继续往下执行，而且还经过一次转型做 double check， 让它是的最后的结果是一个数字。好，接下来我要讲第二个 case， 是 phmail 的 case。 那它造成问题是任意档案读取，然后CDR 类型是538 file and directory information exposure， 就是它可以去下载任意档案，所以读取到一些机密讯息。然后这个 PR 是 L， 是因为一般来说不管是不是 Synology 站，通常寄信都是要用使用者登入才可以寄，应该是很少有网站是让大家不用登入就可以寄信。那 CIA 部分评的是 HNN， 因为我 Synology 环境下在寄信的时候是用 root 的身份进去寄信，所以它也在这个漏洞底下就变成用 root 的身份去读档。然后后面两个都是不影响，是因为它除了读档以外它没有办法做其他的事情，所以都评的都是 none。 这是先来看一下这个漏洞在公开出来细节的时候随带附上的 proof of concept。 我们可以看到它关键是在2425这两行，它做了一个image 的 HTML 标签作为它文字的信件的内容，然后丢进 message HTML 这个方式，然后它在 SRC 这个 attribute 里面去读取的 etc passwd， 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 code 到底是怎么写的，来造成这个问题。首先，它在 message html 这个 function 里面，它会用 regular expression 去 pass 出刚刚 SRC 后面加的那一段路径起来，然后把它在后面的 for each 回圈设成 URL 的变数。然后他接下来往下执行的时候，又会把 URL 拆成 base name 和direct name 两个变数。接下来他会呼叫 add embedded image 这个 function， 所以然后他又把刚刚拆成的两个变数跟 base dir 这个三个变数组合起来，变成一个绝对路径，然后去传给add embedded image 的第一个参数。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下面那张图就是他呼叫的方式。然后右边那张图，它会把 pass 的变数去塞到一个这个 class 的 global variable attachment 里面的第一个值。那最后在它会呼叫 encoded file 来处理 attachment 的部分，然后在 file get contents 这个 function， 它就会把刚刚传入的路径把内容读出来，然后变成附件再寄送出去。然后那接下来来看一下在 Synology 上是怎么样实际被利用的。那首先 Synology 在某些功能这边会有寄送电子邮件的功能，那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寄送电子邮件的功能来触发刚刚的漏洞。那要特别注意的是这个 Editor 它是没有办法去插入图片的，但是我们可以透过好朋友 Birdsoup 去拦截 Request 之后去自行修改我们要传送给后端的内容。然后右边这张图就是 Birdsoup 那个修改的结果，我们把 body 这个栏位把原本的文字把它换成 image source 等于 etc passwd， 然后再 forward 给 server 端之后， server 端就会成功把信寄出，然后我们就会收到一个用附件的形式收到server 上的档案。然后我们最后也来看一下这个问题是怎么修复的。关键在于他在 if 那里加了两个判断。首先他检查 base 的是不是空字串，那如果是空字串的话，他就是完全不会，他会视为后面的 SRC 这个 URL 是一个无效的传入，所以不会进行任何处理。那第二个的话，他接着检查说 URL 是不是出现了两个点，就是 dot dot 这个字串，那如果出现的话，他会认为这是一个 passive traversal 的攻击，所以他也就不会继续进行处理。
好，然后接下来要讲的 case 是 Thinkbuckcry 的部分。那这在当时2017年还热门了一阵子。那他达成的效果也是 remote execution 部分。那他的问题是他写了一个可以借由绝对路径进行 path traversal 的漏洞。在 CVSS 评分方式 PR 是 L， 因为这个漏洞要事先对 Samba 有写入权限才可以触发，所以它没有办法像当时同样红极一时的 Mana 块一样，它是无条件打所有的机器。那这个漏洞是先知道这个 Samba 有写入的权限才有办法去使用。然后 Samba 一般用 root 执行，所以它 CIA 都会评成 H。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漏洞的利用的 POC， 然后这段是透视我稍微修改过的 pseudocode， 并不是正确能执行的代码。那正确能执行的大家可以到 Metasploit 的那个 GitHub 页面去看它完整的怎么写的。好，然后这段 code 它做了四件事情。首先第一件事情，它会尝试进行Samba 的登入，然后去检查有没有可以写入的权限。那如果可以写入的话，他会顺便去侦测说他是可以写入的目录在 server 上实际上的路径在哪边，然后存到 share path 这个变数里面。然后第二步，我们就可以上传一个 Samba module， 然后它是一个要包含 Samba init module 这个 function 的 share library。 那这个漏洞在被成功触发之后，就会执行这个 Samba init module 这个 function 里面写的事情。然后因为 temp 那是我们自己上传的，然后自己取名的，所以我们也知道档案的名称。那第三步，我们借由一二步骤的 share path 跟 temp 那组合起来，我们可以知道我们刚刚上传的 share library 的绝对路径。那我们把这个绝对路径当成我们 pipe 的名称，然后在 server 上 create 出来，它就会触发去读取它 function 里面做的事情，然后并且执行。那最后他做的事情是把档案给删除，然后这个在骇客的行为还蛮常见的，就是避免有人在事后 audit 机器状态的时候可以快速找到是透过 Samba 漏洞进行的攻击。就是哆啦 A 梦也有教我们说用过的洞要记得擦干净，就是这个道理。好，然后接下来是 code review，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怎么被触发的。首先是 Samba 里面有一个叫做 is non pipe name 的 function， 然后它就去根据 pipe name 去把它传进去 Samba prop module 这个里面，然后就用 dir open 把它打开，然后执行，就看起来完全是个 feature， 为什么会造成这次的问题？就所以我们要去看一下 Samba 文件怎么说的。那首先 Samba 其实它自己是有提供一个载入外部模组的机制的，所以像我们刚刚它去打开一个上传的 share library， 其实是一个feature， 就是预期中的行为。那而且在 Samba 3.0 之后，它这个呼叫 RPC 模组的机制是可以透过 Nanning Pipe 去触发的，所以看起来真的就是 feature。 那为什么会被回报？他的问题是出在他对 Nanning Pipe 的名称他没有进行检查。那一般来说我们透过 Nanning Pipe 然后触发 RPC 的话，比如说我们名称打的 test， 他会去找路径，其实是在 Samba 自己的模组底下，就是 user lib Samba RPC 这个档案，只有在这个档案底下的档案他才会把它透过 dir open 打开然后并且执行。然后但是问题在于 Samba prop module 这个函数，它不只可以用就是相对路径，它也可以用绝对路径去载入 module， 所以只要第一个传入的 Nanning Pipe 第一个资源是 backslash 的话，它就会认为是传入绝对路径，然后就去用绝对路径的方式找档案然后把它执行。然后另外要值得一提的是， Samba 目前这个专案完全没有地方使用到绝对路径这个 feature，所以我自己推测这个问题应该是有点像是就是时代交替起来没有交接清楚造成的问题，就是没有人提醒他说这个地方不能直接传一个任意字串进去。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问题，其实在不更新的情况也有办法去做一些防护的。那最快的方式就是用 config 把它关掉然后再重启。
但是这个做法就是相当于你把 Nanning Pipe 这个 功能给废了，所以一般来说客户不一定会满意这个解法，就是人家说不定真的自己写了一个 RPC module 要去 call， 那我们也不能阻止他这样做。那最后这张图是 Meta Exploit 的那个 framework 执行的结果，然后前面就可以看到它先去找到一个 valen one test 这个目录的绝对路径，然后又去上传一个什么 C+D 巴拉巴拉 .so 的档案，把这两个组起来变成绝对路径之后，去 create 一个 naming pipe， 然后就变成 RC1 了。最后一样来看一下它是怎么样修复这个漏洞的。其实它只加了一个检查，就是去检查说 naming pipe 是不是有斜线出现，那有斜线出现的话，它会认为这个是一个有害的 pipe name， 所以就不会处理后面的行为。然后我们来回顾一下当时我们 Synology 是啊，就是我本人啊，就是当时是怎么处理这个 IR 的。首先我们要注意到它在发布这个 bug 被公开出去的时间是16:06，也就是下班前的两个小时，所以我那时候犹豫很久到底要不要处理这个问题，最后还是处理了，然后也幸好有处理，因为后面我们隔天先出了一个 Security Advisory， 然后我们评的等级是 Importer， 然后要注意的是这个 abstract 的部分，其实 CVE 那时候描述还没出来，所以也是我们自己硬着头皮写出来的。那一般来说这个只有 important， 而且可以暂时透过 mitigation 缓解的漏洞，我们是不会马上去处理它的。但是那时候时空背景有几个状况，那一个就是 WannaCry 正在进行中，全球都被打爆，所以大家都是风声鹤唳，所以客户看到 WannaCry、SemaCry 长很像，所以他们就会来靠北我们会不会有这样的问题。那隔天的话 Meta 所有攻击模组出现了，而且还拍了一个影片拿我们的 NAS 当示范，所以我们那时候就被推上火坑，一定要把它修掉这样子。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讲 NetaTalk， 先介绍它一下，它其实跟 Samba 一样是一个档案传输协定，不过它是用那个 Apple 公司 定义的，它只有在 Mac 的还有他们相关的环境才可以去进行传输。那这个 CVE 造成问题也是 Remote Code Execution， 但是那时候研究者公开给外面的 CVE， 其实它只能去 bypass 认证的部分，然后去执行 AFP 本身的功能，它没有办法去像我们执行 LS 啊、执行 CAT 之类去执行任意指令。这个问题的话，它解出来原因其实是典型的 buffer overflow， 它没有检查 size， 然后就进行 memory copy。然后 CIA 部分刚刚有稍微说明，因为它是认证前触发，所以是 N， 然后它只能去存取 FP 的资料打，所以 CIA 部分是 low， 然后它可以让FP 服务没办法正常使用，但是它没有办法影响整台机器，所以它的 A 的部分也是 low。 那它写出问题的 code 长这个样子，它用 memory copy 把 DSI command 这个变数去 copy 到 DSI 一个不会念，就是前面这个变数。然后要注意的是 DSI command 是 input 接收进来的，所以完全是由我们控制的，也就是说那个 memory copy 的 size 那个部分也是我们能控制的，虽然只能是一个 byte， 所以就是0-255的 size， 但是足够了，以这个 case 来说可以足够做很多事情了。那这是 DSI 的 structure 的结构，我们可以看到红框标起来的部分就是那memory copy 要去覆盖的目标，然后它就可以往下盖，然后盖到后面有个叫做 command 的变数，也就是说它可以透过buffer， 然后足够长的 payload， 然后把自己接收 buffer 的地方给盖掉。那这是 proof of concept 的部分，有一点复杂，那我们只要着重于最后这一段就好了，就是 data 加等于 pre-auth switch case 的部分，就是它构造了够长的前面就是构造 FP 的协定的必要栏位，然后最后面它又把 command 的部分盖成 pre-auth switch base 这个变数的位置。然后刚刚那样子还是看不太懂，所以我们来分析一下它到底做什么事情。首先它做的事情是 buffer overflow，然后它可以盖掉 data pointer， 就是 DSI command 这个变数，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写成一个任意的 address，
然后刚刚有提到 DSI command 这个变数就是从 input 这里 copy 到上面去，所以我们把它改成任意的 address 之后，下次 input 就等于把我们想输入的东西给写到我们那个刚刚覆盖掉的 address 上面。那 PLC 给出来的利用方式的话，它第一步是把 command 改成一个 function table， 就是那个 preauth switch 的位置。那第二步，它把 preauth 第二步就是接收下次 input 的时候，它送了一个 post auth switch 的内容，所以它就会把它写到 preauth switch 那个 function table 里面。然后那因为preauth switch 这个function table 原本是空的值，所以什么时候不会执行，现在被写入上面之后，它就会去执行我们刚刚写的事情。那我们刚刚是写 post auth switch 的内容，所以它就可以绕过认证，然后直接去对 AFP 的协定进行互动。那这个图大致上是长这样子的，首先一个 DSI 的 structure， 它的 command 是指向 heap 的 buffer，然后经过 memory copy 之后，我们可以把 commands 这个变数给盖掉，盖成一个我们想要设的值，就是 preauth switch 的部分。那最后在 receive input 的部分，我们就可以去写上我们任意的值，就是把它 function table 填满我们要跳的 function 这样子。那这个是 POC 的执行范例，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 file station 上面有两个资料夹，一个是 recycle， 一个是 ggwp。然后那我们就可以用 POC 在 不用认证的情况下去找到这个 test 资料夹里面下面有 ggwp 和 recycle 两个档案。好，但是刚刚的POC 利用我们只能绕过 OS 然后去做 FP 本身的事情，但是我们会想让它可以做更多的事情，我们想要插后门或者是去读取一些机密档案，所以我们就来研究它是不是可以进行真正的任意扣读执行。然后这个问题我自己在网络上是还没有看到有人去改写这个 POC 变成任意扣执行的形式。那执行变成任意扣执行的话，它的 CVSS 三升直接变成 9.8 critical， 那这个情况已经是 server side 能到的最高 level 级别。所以然后我们一般根据这个问题，我们会用 unauth RCE with root privilege 来称呼它。好，那我们回过头来看一下刚刚 POC 的第二步骤，它是写上 post auth switch 的内容，但是我们其实不一定要跳原本的行为，我们可以跳任何地方，所以其实有很多好玩的用法。那我这里直觉想到的用法就是，我有没有一些可以跳的 gadget，因为它这里是一个正常的function call，如果我们跳到什么 system 之类的，是不是就可以执行任意指令？但是它在呼叫function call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它第一个传入传的是 obj， 是第二个传入才是我们可以控制的 dsi command line。所以单纯调 system 或者是 popen 这种指令放在第一个参数的 library 就不太好使用。但是我后来去 grep source 发觉。FPD 自己有两个好玩的方式，它叫 AFP run 还有 AFP run background 这两个方式，而且它很巧的都是把他们的 command 放在第二个参数，所以刚好符合刚刚那个 function call 的条件。那最后尝试的时候AFP run 它其实还中间还有一点检查，所以没办法直接使用，但是 AFP run BG 就可以。所以最后我们在盖完那个 pre-switch table 之后，我们送的payload 会长下面这样子。然后首先 DSI command 它第一个值是要指定它 function table 的 index， 就是要跳到哪边去，所以这边的位置一定要是17，没有办法更改。但是后面我们可以用command line 以前常用的技巧，就是用分号去隔开前面垃圾的字元，然后再加我们后面要执行的指令。那这样子被送过去之后，它执行就会先执行一个这个0x17的找不到这个指令，然后后面再执行我们自己想要执行的指令这样子。然后这是最后demo 的结果，我们就是可以透过一个反联 shell 的 command 去把那个NAS 去建立一根反联 shell 回来，然后拿到 shell 的控制权。然后下面可以看到就是环境的版本是 DS918P， 然后还有它的版本号。好，最后来讲到 OpenTFP 这个CVE， 然后这三个 CVE 应该都是零 day， 是处于还没公开的状态，不过最近应该会公开了。对，
然后它造成的问题是 remote code execution， 然后是因为它有个地方用了 format string 的写法，造成说可以去改很多东西，但可惜的是它对我们 Synology 的产品没有办法造成影响。那原因是因为它自行处理漏口的时候是没有办法去触发 format string 漏洞的，因为它触发的地方其实是在第三个 if else 的 else if 的 case 那边，但是如果自行处理的时候，它就会走到第二个 if else， 用 fprintf 的方式写 log。 然后刚好的是我们 Synology 在启动 open TFT 的方式，它是透过 -l 这个参数去自行指定 log 的位置，所以它不会透过 syslog 去写 log， 所以这个漏洞在 Synology 是无法触发的。然后就是这方面就是一边开心一边也难过，就是开心就是自己不用修这个问题，然后不用处理这个问题，那难过就是没有办法打下来。但是我们换个角度想一下，就是 Synology 没办法利用，那别人有没有办法利用？所以第一个想到的目标就是有排 QNAP 的部分，那果然这个就是直接被打穿了，所以它的level 跟刚刚一样都是频道 9.8， 然后它 PR 是 N， 是因为 TFTP 本身是没有任何认证机制的，所以连上就可以开始上传或下载档案。那这是 POC 的部分，我们看到我们送了一个 %10$N， 就是 format string 典型的利用字串，那它就造成程式 segment4， 那原因是它在进行 VFprintf 的时候，它尝试把资料去写到一个 address 是0的位置，这个位置没办法存取，所以就 crash。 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QNAP 的 OpenTFTP， 它是几乎没有任何防护的，它唯一开的就是 NX-enable， 所以这代表我们可以有很多方式可以玩。那利用方式的话，先介绍一下 TFTP 它的 package format 是长怎样。它有五种类型，然后一二分别是 RRQ 和 WRQ， 就是 read 的 request 或者 write request， 那也就是对应到上传和下载两个行为。那接下来三个是 data， 就是不管是上传和下载，它就会开始传输资料，就用第三个 package type。然后第四个 ACK 的话，就是接收到资料的人那一端要回一个 ACK， 代表我有成功收到。然后最后一个 error， 这里就是刚刚触发 log message 那里的情况，就是送了一个 error package 的情况 ，server 就会认为这次传输遇到问题，然后进行就会遇到问题，然后触发 format string。然后要特别注意的是，右边这张图其实是比较早的 RFC 783的版本。那 OpenTFTP 其实已经实作是 RFC 2349版本。它在这个 RRQ 和 WRQ 这里，除了 file name 和 mode 以外，它还有 tile 和 block size 这两个 option 可以使用。那这个漏洞利用的话，有一些限制。首先是我们不能像常用的 format string 一样去 leak 一些 data 出来，因为它不管输入 %p%x 或 %s 这三个 leak 出来的内容都会被写到 server 上的 log 档里面，它没有办法送到我们 client 端这里让我们知道。然后第二个利用限制是它是用 sprintf 进行 buffer copy 的，所以中间如果有 null byte 就会被截断，那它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些 ROP 的堆叠。好，第三个是因为每次 connection 它就会把 buffer 给清空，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利用那个叠零的就是每次送不一样长度的 input 去叠 null byte 在 stack 上面，因为会被清掉。那这三个条件导致说我们没有办法很直接的去用一个 ROP chain 的方式进行攻击。那知道这三个限制之后，就可以来看一下是怎么 bypass 它的。那首先 TFTP 是一个独档的服务嘛，那为什么它不能读取任意档案，是因为它在程式码里面独档之前会先检查说档案名称是不是包含那个 dada slash 就是点点斜的情况，那如果有的话，他要认为这是一个不有效的档名，所以就离开了。但是 Open TFT 写法蛮有趣的，它斜线这个字元它是先存在一个 file sp 这个变数上面，所以它是一个可以写的变数，所以我们可以用 format string 去把这个变数写掉之后进行一些利用。那写掉之后，它的点点前写它就不成立了，所以就可以进行一些攻击。那我自己是对这个写法有点困惑，因为虽然 OpenTFTP 它是相容各个平台，就是它可以在 Linux 上编译 ，Windows 上编译，就是它
目的是想达成这件事，所以可能是会对一些资源进行处理，没错。但是它应该是可以在 compile type 去编成不同的版本来处理这个问题，而不是用一个可以被篡改的变数。那刚刚避开 path traversal 限制之后，我们就可以进行任意读档了。那我们可以想读的东西就是 proc self maps 这个档案。那这个档案它会去记录说这个 process 目前 layout 的部分。那透过这个档案，我们就可以知道它的 libc 还有 stack 被分布到heap 分布到 memory 上的哪一个位置。那可以进行后续的利用。那后续的利用其实还蛮多方式的，我自己就写了两种版本。那第一个是透过 reverse shell 的 command 去进行执行。那我们可以简单的把ATOL 的 GOT 给改写成 system， 然后那我们再送一个 RRQ 过去的时候，只要包含 block size 这个栏位，它就会因为 block size 是一个数字，它需要用 ATOL 去知道数字是多少，然后再来使用。但是 ATOL 已经被我们写成 system， 所以实际上执行到的时候就变成用 system 去执行我们的指令。然后第二个方法就麻烦一点，就是如果不允许 reverse shell 的情况，我们可以 dupe Saki 到的 IO 之后，再用 ESCV 的方式再进行执行。那首先我们想做的事情是把 memory set 给 GOT 给写掉，就避免它每次都把我们的 buffer 清空，让我们没办法堆 RLP 圈。那取消掉这个限制之后，我们就可以透过多次送不同长度的字串来堆叠 null byte string 来构造我们的 RLP。然后最后我们再把 memory set 改写成add ISP offset， 让它去跳到我们堆叠 RLP 的位置就行了。然后这是执行的结果，所以我们先把 file separate 给写掉，然后去读档案，去 leak 出 libc address， 然后最后把 ATOL 写成 system， 就达成任意执行指令 的情况。然后上星期我在做同一片的时候发现，其实要打 QNAP 的话根本不用 lib libc， 因为他们自己有改过 code， 在某个地方呼叫 popen， 所以我其实可以更简单做法，就是先把 command 写到一个 global buffer， 然后就直接跳 popen， 那这件就结束了。其实前面的所以不用写那么复杂，在 QNAP 的情况来算。那接着我要介绍 OpenTFT 的第二个问题，那它造成的问题也是 remote code execution，然后原因是因为他写了一个 stack based 的 overflow， 然后很可惜的是 Synology 又不受影响，因为他跟刚刚 log mass 几乎是在同一个地方，就是他的上面一行而已。他在用 snprintf 进行 copy 的时候，会把后面这个error message copy 到前面 log buffer 的位置，然后 log buffer 它宣告的大小是512，后面的 error message 的大小也是512，但是加上中间的 format，就是 format string 那个 client 还有冒号这些字串之后，它长度是超过512了，所以就会会发生 buffer overflow 的问题。那 Synology 不能打，我们一样找我们的友牌来打。好，友牌它这次是可以触发的，但是有一些问题。首先它的 AC 是 high， 是因为他们有 stack canary 的保护机制，所以没有办法直接使用。这是 proof of compare 的部分。我们就是先用前面四个派送00050000，就是 error message 的那个 header 过去，后面再送一个512 byte 的字串，所以我们就看到后面stack 就被我们盖烂了，会 return 到一个全部都是0x61的位置。好，然后一开始看 open QNAP 的时候就很开心，发觉他们的没有任何 secure harden， 没有 stack canary， 所以应该可以很开心的利用。但是后来开始写 SOI 的时候，发现一个很惨的问题，就是它最后有一个 %n 做结尾。那这个问题造成很惨的问题，是因为前面的利用条件都差不多，就是overflow， 但是有 size limit 的限制，然后会用 snprintf 造成 null byte 截断，然后也会清掉 buffer， 但是最后一个0x0a 换行问题会变成说，我们盖 return address 一定只能盖到下面两种形式，一个是 40000a， 另一个是 0a……， 然后这两个在 OpenTFT binary 都不是可以去利用的 memory 的位置。所以因为这个 0a 问题，变成说在 OpenTFTP 的QNAP 的环境下，我们是没有办法在 x64 环境进行 employ 的。但是我刚刚提到 x64 环境没办法，那 x86 呢？
X86 好像就可以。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 X86 ROP Chain 它今天结果，因为它在address 的部分是4个 byte， 然后我们去可以去控制的 buffer 就可以因为4个 byte 原因不需要放 null byte 在中间，所以它 0x0A 就直接摆在最后，不影响我们的 ROP。但是又发现另一个问题，我不知道为什么 QNAP 他们在 32B 的环境有开 Canary， 64B 的环境却没有，所以我还是打不了它，因为 Canary 的保护没办法绕过。好，这个基本上没用了吗？那 QNAP 不能打 NAS 那么多家，总有可以打吧，所以我找另一家来打，然后终于找到 ASUS 这里是可以打的，然后那它的评分一样就 跳过。然后这是 POC 的部分，我们看到它的确是成功触发了 Segment 4， 没有进行，没有被 Karen 给拦下来。然后这是也没有任何的保护。那在利用的话，上面提的这些限制条件就都有可以绕过的方式了。首先它虽然长度有限制，但它长度刚刚好多出了9个 byte， 可以盖到 EBP 和 Return， 那对 ROP 来说这样就足够了。那第二个是用 SM Predef 有 null byte 限制，然后但是 X86 的 address 它可以堆叠 的满满的，就不需要有 0x00 在中间。那 Open TFTP 会清除 buffer 这个限制的话，在这个情境下是可以被克服的。所以然后最后 0A 完全不重要，因为它会放最后好了，不理它了。那实际的做法的话，首先我们是盖掉 EBP， 然后让下一次进入这个 function 的时候，因为我们可以看到 IDA Pro 这个 assembly 它在存取变数的时候都是透过 EBP 去拿变数的这里 EBP 啊 SRC 的部分，所以如果我们把 EBP 盖掉然后再 return 回去，它下次就会根据我们盖掉 EBP 去决定变数要存的位置或是要取得的位置。那我们把EBP 改成 BSS 段之后，我们就知道我们的输入的 address， 输入的 payload 会放在 address 哪里的，所以我们就可以先在那边构造一个 ROP chain。然后因为 popen 在 ASUS 也是可以也存在里面，所以我们这次 case 就不用写的很复杂，我们直接跳过去就行了。然后我们在执行完之后，要再透过 leaf return 这个 function 进行 stack migration 的行为，把 stack 搬移到我们刚刚写 payload 的地方，那最后它就会跳 return 的时候就会跳到我们 BSS 上写的 ROP chain 去执行。然后这个例子并不是在真正的 ASUS 上面打的，因为我把它 firmware， 因为我是没有买他们机器啊，所以只能用模拟的方式来跑。所以我们可以从它 firmware 去解出来 OpenTFTP 之后，在一个随便一台 Linux 上面执行。那因为我们在过程中没有用到 library 或者是其他跟环境有关的利用，所以它理论上是可以，也可以在 ASUS 的环境下进行攻击的。然后最后一个 case Open TFTP， 然后它发生的问题漏洞原因是 heap overflow， 然后这次我们 Synology 终于受到影响了，也不知道是开心还难过，因为它受影响之后就花了一段时间来处理这个修复的流程。它的 CVS SV3 评分 8.1 原因是因为它利用是有前提条件的，它要知道档案目录的它要知道档案就是 TFT share 出来的有哪些档案，它才可以进行进一步的利用。然后我们已经在6.2.224922的第二版去修复了这个问题。那这是 proof of concept 的部分，可以看到我们必须先送一个 read request 过去，然后给他一个我们已知，就是已知到存在 server 上的档名，我们才可以进行利用。那原因的话是，它的程式执行的逻辑是会先进入到这个下面这个 EOS if 的 process new 的部分，然后它要找到它这个档案的确是成功被存在 server 上可以被读取的，它才会去分配 heap 的空间出来。然后那下一次 request 进来之后就进入到上面这个也是在处理 error message 的时候进行造成的 heap overflow。 那这个 heap 的利用起来是有一点难度的，那首先是因为Synology DSN 是用 GLibc 2.2.0 版在目前的版本，
那这个版本还没有实作 T-Cache 机制，所以在 Heap 的应用会相对复杂一点。那第二个问题是它 block size 的部分，虽然IRQ 的 option 可以控制，但是它有限制，一定是512 byte 到6536 byte 之间。其实这就表示说，我们在 mellow 出来的 heap chunk， 它一定只会是 small bin 或者是 large bin 的 chunk。那这两个 chunk 都有比较多一点的检查，没有像小的 chunk fast bin 那么好利用。那最后也是跟刚刚一样的问题，用 sprintf 去 copy buffer 的时候，它会有 null byte 阶段的问题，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去很好的构造一个heap 的 chunk。那最后一个麻烦点是，它在 free 掉 heap chunk 的时候，有刚刚那个 C alloc 分配出来的 buffer 只有在connection tile 的时候才会触发 free， 所以我们在利用的时候也需要注意到利用 tile 才能让它 free 掉 buffer 这个特性。然后怎么利用？先保密，因为这题我自己觉得蛮有趣的。然后我预期会在我们自己家的网站上 PowerBurnTW 然后放一题题目，让大家来试试看能不能对这个漏洞进行利用。然后我自己是花了，那时候 DevOn 当打板，我花了一天再加上在飞机上忘记多久的时间，然后最后才把这个漏洞写出来。我自己觉得还算有一点挑战性，所以打算放到网站上让大家玩一下。那最后可以看到，我们的确是成功的进行索引，然后它可以透过一个反联室友回来之后，去执行的任意指令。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 TFTP 在网络上它影响的范围有多广。那首先我们就用我们的 Sheldon 好朋友去搜寻看看，到底有多少人开着 UDP 69 port。然后发觉真的还有不少人会把 TFTP 开在 Internet 上，虽然这样做还蛮奇怪的。然后但是要特别注意的是，它因为 TFTP 实现的也不止 OpenTFTP 这里这种方式，所以也有可能他们是开了别的软体，别的 TFTP server 的软体，然后才让69 port 打开。所以我们要根据它的 error message 去判断说它是不是 OpenTFTP 架出来的环境。然后当时我自己有做一些测试，用刚刚第一个提到的 format tree 漏洞，的确是可以把服务给我没有成功打下来，因为对环境的 binary 好应该是不太一样，但是可以触发那个 crash 的部分，让它服务再也连不到了。所以我那时候失手把好几个目标给打烂。好，那我的演讲差不多这样，后面是一些比较琐碎的东西，如果就不在这边提了，就是 CV、CWE 还有 CVSS 的一些背景介绍。我还有多久？没有时间了。没有时间了。好，那我演讲差不多到这边结束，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好，我们先谢谢达达的精彩演讲。好，那现场有没有什么问题？不过因为时间因素，我们开放一个问题这样子。哦，好，那边有问题。我这里有问题，就是因为请大家局用到很多 open source 的套件，那不知道你们是怎么去 monitor 这些套件有没有 build？ 那会是由固定的群人去 monitor 到底有没有受影响，还是每个 developer 都要负责去 monitor 这？我们目前的做法是由我们 cert team 的固定一群人去 monitor， 然后我们有去写一些自动去爬信，或者去搜寻一些像是 Hacker News 或是一些社群网站讨论的东西。所以一般来说，我们在收到信之后，就会由 cert team 这里去通知其他要负责修复问题的 RD 这样子。那如果 developer 他们用一些新的套件们，怎么会知道他们有用到这些新的 open source 的软体？因为我们在 Git， 我们的 Git 上面其实是有做过管理的。任何 division 要开新的 project 的时候，他们都要先寄信去给我们一个专门负责维护 Git server 的 team， 所以经过他们允许之后，才会让他们有可以去开发这个套件的权利。所以他那边会维护一份清单，所以我们基本上根据那份清单来判断说我们到底使用了哪些 open source 的套件。那你们有在使用其他相关软体去扫描说有没有哪些不预期的 third party 软体被 include 到你们产品当中吗？
这个我们是有的，但是其实漏网之鱼有不少，因为蛮多 package 它的包装形式它会 build in 分 library 在套件里面，所以刚刚我们说要用某个套件之前要先寄信给我们负责维护 Git 的那个小组，但是如果说它这次要用套件它里面还包了一个 build in 的其他套件的话，那这种情况我们是会漏掉的。那这个问题其实我们有内部讨论出来很多次，然后也有想到一个不太确定还 O 不 OK 的解决方式，那这个要等之后实施之后才能确定说成效如何。谢谢。好，那就再来我们掌声谢谢郑达达的演讲。